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言不讲故事不玩套路的二手车行说，今天来挑车，标致408，一位来自西藏的粉丝，来，你好，是西藏哪个地方？西藏日喀则。日喀则就是靠近珠峰那里是吧？对。哎呀，我上次去西藏都没有往那边去跑，就看中了408了是吧？对。我先给你查一下吧，这个外观，因为车比较多，好吧？好的。我就看有没有什么运损，看看玻璃啊，都是22年的啊，油漆面没问题就可以了啊。大概你也看一下。外观看有没有瑕疵，这就是外观有点脏，你看那个车更脏。这个也是，只是一针。这是脏的，这都可以洗掉，毕竟它放了1年多了。这个车刚才我看了一下，金属面是没有问题的，有没有什么疑问？没什么疑问。看一下它这个车定了没有啊？钥匙找到了，16公里，都说了没有公里数的。我们看一下灯光，只有主驾有一键升窗，天窗都是好的。原尺寸的啊，原尺寸的3脚架、下胎工具、千斤顶、车标，这里面的说明书，拿着这个去做首保的话，它是免费的。上去吧？可以。里面有个生锈，应该不影响我们使用。不影响，它本来里面就是铁的，按进去就可以了。就是一层浮灰来的电瓶呢，虽然说2年都没有动，一直都是在一个运输模式，它没有接电来的。然后这个灯啊，都是22年6月份的，名牌在这边。你开门的时候注意一点。20年6月份。20年6月份出厂是吧？对。机油都是清凉的，其实可换可不换。开回去之后开个把月再换吧。这么早换的话，还是有点浪费了。对。我们下去交钱吧。这是上车给你开下去，说好了给你送箱油的。油还是给你安排上。本来想给他洗一下车的，结果呢，今天办手续啊，搞了1天才搞完了，现在来不及了。这位车主呢是来自湖南岳阳的，他现在办完了之后也要开回家，然后年后再开到西藏去。来给大家算算这个车价吧，78800的车价，6600块钱左右的一个税，再加上3000冒头的一个保险，一共落地88000块钱。88000块钱买170匹马力1.67 6AT 的标致408，这个价钱真的很香啊！哪怕是思域杀到10万，卡罗拉杀到9万呢？我觉得还是标致香一点啊，毕竟这么一个动力组成，再加上法系独有的底盘，兄弟们赶紧冲啊！没几台喽！